开奖号码是32419111。就你这号要是能中奖，你家那祖坟就得爆炸了。我媳妇要跟我离婚，我必须得搏一搏。咱们这样，家就中奖。你不是中奖了吗？我组织个同学会，大伙儿一块儿给你庆祝庆我合计你现在已经大老板了，5万块钱对你来讲也不是啥事儿。一套别墅，1台玛莎，这就越来越大。你媳妇在我手里，想要给我800万。我要说我没中奖，你能相信吗？那嘴真硬。你家那畅畅不跟你闹离婚的吗？那你把我也收了呗。你应该跟我妈同岁吧？我只是一个渴望爱情的小女子而已。